夫人呐，您快去医院看看吧，出大事了！张阿姨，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后院母猪怀二胎了？是先生。啊？先生怀二胎了？呸！先生今日咳嗽了，人已经在医院了。身为他的妻子，您合情合理该去看一眼呀。那真是太令人难过了。一定是要本人去吗？你说什么？谁咳嗽了？虽然只是名义上的夫妻，但这首都之中谁人不知道，他易清菊爱其先生爱得毫无尊严，深入骨髓，甚至甘愿失去自由。眼下果真患难见真情啊！你是说，我那个身价上亿、名下资产无数，却有着一副铁打的身体能倒把鲁智深，只要他一死，我立马能代替他成为福布斯富豪榜第一的老公。咳嗽了，苍天垂怜呀！检测到任务对象的存在，请宿主保持人设 ，OOC 必遭电击。先生，您这是怎么了？您怎么咳嗽了？您要是不在了，我可怎么办呀？只是咳嗽吗？这给老娘放弃屁呢！还能怎么活？当然是等你头七的时候继承所有财产，分头分地。方才这人分明就没有张嘴啊！哎，他怎么不动啊？难不成是我听错了？戚有然这老小子其实是来医院割痔疮的。不确定，再看看。快呀，兄弟，我腿麻了。他割痔疮疼在你身上是吗？你动不动手把我丢出去啊！他确定了，这声音就是面前这女人的。多年掌管全球命脉的经验告诉他，在未知面前，不动声色是最好的选择。你来做什么？自然是因为担心您啊，自然是来听你交代遗言的。张伟，去把医生叫来。易清菊认识齐伟然2年，第一次没有被保镖给丢出来，而是被一群发了疯的医生给生生挤走了。等他回过神来的时候，人已经走出医院了。谁能想到，他原本一个朴素又鞠躬尽瘁的社畜，某天夜里给男主播打赏时，突然就猝死了。等他再次醒来后，就变成了这个世界的易清菊，一个嫁入豪门的现代版灰姑娘。而她的丈夫齐伟然是当今首都第一豪门世家的家主，是小说照进现实中真正掌管全球命脉的大总裁，人人望而生畏的齐先生。但就是这样一个人，体内却有不同于常人的基因病。他拥有一副绝不会生病的身体，而代价就是只能活到50岁。齐伟然根本不爱易清菊，但出于责任，他会在自己死后把一半的财产留给他，赔付他错付的青春。当时刚穿越来的易清菊在听到这个消息后，就像是被巨额彩票砸中了脑袋一样，激动得浑身发抖。直到后来第一次见到齐伟然，他便被迎头泼了一盆冷水。原来他脑中还绑定了一个 OOC 最不容诛系统，只要靠近男主，这个系统便会被自动激发。他要求易清菊必须像原主那样，做一个只爱齐伟然本人，不贪图他财产的恋爱脑大傻叉，否则将会受到雷击惩罚。那种求生不得求死不能的滋味，他这辈子也不想体会第2次，只好学着原主那样做一个脑残。他花了2年时间，成功让全世界都知道易清菊是齐伟然的舔狗。易清菊最近都在做什么？
倒也没做什么特殊的，就是养了一只小宠物。那个连自己都养不活的女人，竟然开始养宠物了。这是小宠物啊，夫人的癖好有些特殊。弄走。先生三思呀！小花刚生下野男人的猪崽子，正在坐月子呢，把他赶走，是不是太不人道了些啊？那就让义清局骑着他走。哎呀，夫人，您这怎么才回来呀？瞧把这小脸给冻的。先生正在用饭呢，还有小花的事情被他发现了，先生联系他刚生完猪崽，没让人把他赶走。齐伟然什么时候学会说人话了？让您骑走。哼，齐狗不负我也。先生，我回来了。先生，夫人听说您去了医院，马不停蹄的就赶过去了。的确是马不停蹄的赶过去，听他说遗言。这一天没吃东西了，又吹了寒风，身体肯定扛不住啊。他没有虐待女人的兴趣。看这样就知道这里面没穿秋裤，到时候得了老寒腿，我推着你的轮椅放到广场上，让你看我跟别的老头跳广场舞。这女人是怎么好意思说他的？难道她发现我里面套毛裤了？这裙子也不透啊！不应该呀，这都结婚2年了。先生今日主动问起夫人也就算了，线下竟然还搞对视，先婚后爱了。您的咳嗽好些了吗？是不是还难受？您放心，只要您需要，青菊愿意为您掏心掏肺。左边一个几十万，右边一个几十万。先生，您怎么走了呀？这好不容易回来一趟。先生今晚不住这儿。老齐呀，老齐，我还治不了你小子啊！哈哈哈。找个心理医生，尽快。你好，听得到声音吗？你谁啊？这么软萌的声音，绝对不是那个杀千刀的 OOC 罪不容诛的系统。你好，我是让你胎死腹中系统。你走错地儿了吧？这里不是宫斗剧本。不是真的打胎，是这样的，你现在所处的这个世界是一本叫做《总裁的千金小娇妻》今天也聊爆了的小说中，因为世界屏障出了问题，有许多传输者盯上了这个世界，他们妄图改变世界剧情，拆散男女主。我们需要你来保护这个世界，撮合男女主，阻止诡计多端的传输者改变剧情。哦，不干。你不做就会死，没有我的保护， OOC 罪不容诛系统会在齐伟然死的时候让你给他陪葬。的确是男主控的丧心病狂系统能干出来的事。行吧，你口中的男主呢？我现在就让他跟女主按头结婚。他已经来了。嘿，吃我一拳！你竟然敢说这个世界上没有奥特曼！夫人，小叔怎么娶了这么个干瘪的女人？哎呀，小少爷，你可不能这么说呀。夫人就算身材再怎么干巴，她也是先生明媒正娶回来的呀。别以为我不知道，小叔根本不喜欢她。男主呢？这不是在这儿吗？向下看，为什么不说话？是在跟本少爷玩欲擒故纵吗？就这小玩意儿是男主？对呀，是不是很帅？是挺帅的，有一种愚蠢的帅气。阿姨，我去睡了。他是在无视本少爷吗？这难道就是电视剧里说的冷暴力孩子的恶毒继母吗？离家，我的光，你在哪里？齐禧年，也就是男主，从小只有一个满足他物质却冰冷的小叔，童年缺少关爱，因此长大后性格扭曲，变成了一个偏执狂。还未成长起来的男主，万一被传输者有意接近，那必定会影响他未来对女主的感情。那些穿越成恶毒女配，让小时候的男主爱上自己的小说，你肯定看过吧？所以我们要阻止他们。
让我去哪里找那传书者？我甚至连原书剧情都不知道。放心吧，传书者会主动接近男主。我熟读全书，传书者的身体又是这个世界的土著，谁人设不符，我便能认出来。真的有这么容易吗？你既然在我身体里，那原本那个系统没了吗？他还在，我的能量不够，没办法让他从你身体里彻底离开，只能压制住他，不让他电你。但是你还是必须在齐伟然面前维持好人设，否则会被无处不在的传书者察觉。只有把传书者驱赶出去，集齐了能量，我就能消灭那个系统，你才会在这个世界里实现真正的自由。你叫什么啊？就叫系统的话，有点不太好区分啊。那宿主帮我取个名字好吗？要可爱软糯的。这个我很擅长，以后我就叫你小鸡鸡。这个名字念出来是不是有点不太文雅？污者见污罢了。你要去哪里啊？总不能真等那什么鬼传书者自己上钩吧？我去把奶茶子揪上来问问，最近他身边有没有可疑之人。最可疑的不就是你吗？你叫齐熙年是吗？我是你的婶婶。这女人昨天还对我这么冷漠，怎么现在又摆出这副嘴脸？迟来的深情比草都轻贱。女人，哼！先生有留下什么话吗？比如给我揍他屁股的特权之类的。先生只打电话说以后小少爷就住在这里了，再是请了家庭教师教小少爷学习，便直接挂了电话。那个家庭教师什么时候来？说是下午就会来。他这是要去做什么？竟然又无视本少爷。去给小花喂食了。他竟然在我小叔的房子里养宠物了，我去看看。小孩子嘛，就是精神旺盛，希望他能跟夫人好好相处，都是两个寂寞人。唉，先生给小少爷请的家庭教师来了。小鸡鸡，原书中齐熙年的家庭教师有相关资料吗？宿主是怀疑他是传书者。上午刚刚收到短信，下午这个家庭教师就来了，这时机未免也太凑巧了。你好，是黑先生是吧？易小姐，易小姐，你好啊。这是你小叔介绍过来的家庭教师，以后每天来咱们家教你学习。你好，我是齐熙年。小少爷你好，以后我就是你的家庭教师了。我叫黑面鹿，以后我就是你的继父了。臭小子。齐熙年，带着黑老师上楼去吧，先熟悉一下授课环境。易小姐，终于找到了你。找我做什么？易小姐，小鸡鸡，被他发现我养猪的话，是不是有点 OC？ 宿主放心，原书中的易清菊根本就是一个背景板的存在，只有最浅显的娇弱、小白花，以及对齐伟然病态的爱这两个特征而已。像是喜好之类的，算是空白。宿主只要做自己就好。黑老师怎么来这儿了？小少爷说累了，所以便休息了。哦，原来如此，黑老师辛苦了，今晚留下来一起吃饭吧。张阿姨的手艺还是不错的。说起来，冰箱里还有块不新鲜的和牛，正好便宜你小子。那便谢谢易小姐了。小花乖，妈妈明天再来。先生，您回来了，青菊真的很想您。忘了带眼药水了，只能自己酝酿了。唉，我活得好悲伤，我在雨里拉肖邦。
张伟，开除那个心理医生，再给我找个新的来，骗钱的庸医。这就是原著当中把齐家送上巅峰宝座，男主齐熙年背后的男人齐伟然。小叔，齐先生你好，我是黑妹露，是今天刚上任的家庭教师。家庭教师？这么晚了怎么还在这里？先生，是我让黑老师留下来吃饭的，他教了小年一下午，十分辛苦，我便让他留下来吃饭了。教的怎么样我是不知道，但这小子想给你戴帽子可是真的。这齐伟然怎么会如此吓人？除了长相，易清菊究竟是看上他哪儿了呀？钱。饭后时间还早，远远不到熄灯睡觉的时间。黑妹露为了展现自己优秀家庭教师的资质，打算让齐熙年表演一下才艺。齐熙年，婶婶叫你呢，快过去。找我干嘛？你要表演才艺？你偷听我们说话？你想不想让齐伟然喜欢你啊？这不是废话。那你就不能朗诵诗歌。为什么？你若是表现得很好，他便就放心的把你交给黑老师，以后会很少回来看你，因为他知道你是一个优秀到不需要他操心的小孩。我不要这样。那你就听我的。他趴在他耳边轻声说了些什么。你确定吗？开始吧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。明天你不用来了，今天的费用我会给你结清的。过来。挺好，起码清楚了这孩子以后不适合走音乐这条路。明天跟我去 A 市。那养母猪的果然没骗他，真的有用。宿主，你是故意这么做，让齐伟然把他开除的。可是把他弄走，我们以后还怎么接近他，进而除掉他呢？只来齐家做了一天家教，就被齐伟然亲自开除的人，谁还敢给他工作？大手大脚惯了的人，一旦没了钱，走上绝路，只不过就是早晚的事情啦。太好了，不用演技的潇洒日子又要回来了。还有你。啊？什么？你明日跟着一起。黑妹露一向都知道豪门之家的权势有多么大，毕竟以前给富婆陪睡的时候，也不是没有被对方丈夫发现报复过。但最后还都不是平安无事的活了下来，然后寻找下一个客户。可昨日在被齐伟然开除后，他已经做好了换份工作接近易清菊跟男主的准备。但结果呢？仅仅只是一个晚上而已，就好像全世界都知道他被齐家开除了。原主学历高的简介投出去一份又一份，但没有一个人愿意给他工作，甚至以往那些根本看不上的小公司也都鄙视地拒绝了他。穿着一身高定西装的黑妹露坐在公园的长椅上，她的皮鞋没有出门时那般锃亮，而是蒙了一层薄薄的灰尘。如果黑妹露是原主，多年来学识跟眼界的熏陶会让她重新振作，接受自己现在的处境。但现在占据这具身体的只是原本那个靠外貌赚取金钱的黑妹露。即便拥有了原主留下的全部，她也下意识地以自己的方式进行思考，没有遇到困难愿意拼死一搏，谋求生计，重振旗鼓。她只看到了手机中原主留下来的还算丰厚的银行卡余额，但就在几分钟前，这仅剩的财产却被骗走了。没钱就意味着他无法出入各种上流场合，购买任何奢侈品，甚至连他大手笔租的别墅房租都交不起了。只是过了一个晚上而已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接二连三的倒霉事出现在他身上？他不是传书者吗？不是主角吗？
黑妹露悔恨地直抓自己的头发，整个人情绪十分狂躁。但紧接着，侦探发了一条易清菊在 A 市的短信，成了他最后一颗救命稻草。他想到了一个绝佳的主意，为什么非要勾引易清菊呢？绑了他，完全可以先奸要到钱，再还给齐伟然呢。还有那坑了他的死小孩，还要让他付出代价。易小姐，你也住在这里啊？黑先生，好巧。臭娘们儿，你给我等着！我快要得到你了。那小子看着精明，其实就是个傻缺。我只不过放出一点诱惑，他就上当了。需要把这些钱转给您吗？不用，等我消息，到时候再把这些钱加倍全部还给他。大概那个时候，真正的黑妹露就会回来了。宿主好厉害，所以宿主是故意把他吸引来，等他不顾一切做什么危险的事时，再反杀他。并没有啊？事实上，我没想到他会跟过来。啊？那现在怎么办？现在当然是下去吃饭了。七夕年，他走过去，低头看着小孩。你不是跟万助理出去玩了吗？原本是这样的，但他突然有事，又把我送了回来。你房间中的通讯也不好用吗？这个酒店的服务真的太差了，回头让小叔投诉他们。师傅，酒店里的通讯是不是坏了？是，露出一张满是鲜血、死状凄惨的脸，同时也让易清菊看清了他腹部上那个正涓涓往外流血的大洞。手指颤了颤，他动作轻轻地收回了手，转身一把把还没有柜抬高，正想说句什么的齐熙年抱了起来，另一只手死死捂住了他的嘴，撒腿就跑。闭上眼。喂，等我。害怕的话就带上这个，记住，不管听到什么看到什么，绝对不要出来。牛战士从不会摘下他的面具。那你呢？我相信世界上有奥特曼，所以迪迦会救我。才怪！小鸡鸡，你知道什么叫黑吃黑吗？黑老师，我给你点的外卖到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这就是恶人自有恶人磨。这叫你的骚终将会变成刺向你的刀。先不要出来。先生，你终于来了。要是再不来，青菊怕是就再也见不到你了。饿死了，别挡路，快去看你侄子去。张伟，给他搞点吃的。小叔，你终于来了。你再不来，我怕是就再也见不到你了。小叔，不可以。理由？易清菊说了，牛战士从来不会摘下他的面具。他还教过你什么？没有别的了。那他平时都在做什么？小叔，你平时不要惹那个女人，她很可怕，她会砍小鸡鸡。你亲眼看到了他砍？夫人，需要我为您说明一下外面的情况吗？那歹徒不知是怎么做到的，入侵整座酒店的安保系统，把所有人围困在里边了。有人报警之后，警察便第一时间把整座酒店给围住了。您给先生打电话时，他已经在赶来的途中了。怪不得齐伟然来这么快。你就这么爱他吗，易清菊？宝贝，你一定要等朕回来，朕定不会辜负你跟孩子。先生，让牛战士摘下他的面具。啊？什么牛战士？老大不小了个人了，还喜欢看动画片。羞不羞啊，齐伟然？以后齐熙年不需要家庭教师，你教他，教不好我就换个妻子继承遗产。齐熙年，别怕，乖，那都是假的，不要害怕，
给你讲个故事，闭眼睡觉好不好？谁要听那种哄小孩的睡前故事？很久很久以前，森林中生活着一只大象。有一天，它上厕所时没有带纸，便问旁边的小白兔：“哎，你怕掉毛吗？”小白兔说：“不怕。”大象抓起小白兔就往屁股上擦。第二天，大象在吃饭，问了问旁边的小松鼠：“嘿，你怕掉毛吗？”小松鼠说不怕。大象便抓起小松鼠来就拿来擦嘴了。小松鼠却说：“我是昨天的小白兔。”最后大象被恶心死了，他也要被恶心死了。疫情局大坏蛋，这就是你说的好地方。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你不能这么做。园长，我们家孩子脑子很聪明的，就是脾气有点不大好，刀子嘴豆腐心，就劳烦您呢多多照顾啦。你妈妈说你比一般的小朋友还要成熟，现在看来果然是个懂事的好孩子。宿主，就这样把男主放到明面上，会不会被传输者利用？这就是我事先问戚伟然的原因。我猜那里面都是戚伟然的人，包括那个园长。况且比起总是把他拘束在齐家，小孩子就应该跟同龄人交流，要不然你以为偏执狂是怎么来的？可不就是憋出来的吗？再说他每日上下学都有我接送，也能试试培养一下感情，也方便我观察他身边的可疑之人，一举两得。不好意思啊，妹子，是不是我身上的味儿熏到你了？没事哥，你坐在这儿就行了。大哥，你来这儿找谁啊？我来找骑士养殖部门的魏主管。骑士还有养殖部门呢？实话告诉你吧，妹子，我是开养猪场的，但最近不知道为什么，许多猪陆续就死亡了，那些猪肉还不能吃，再这样下去的话，我的养殖场便要面临倒闭了。我儿子今年刚上幼儿园，老婆腿脚还不好，全家人把老家房子也卖了，跟我搬到首都，我是真的没有退路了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妹子，就让你替我发牢骚了啊。没事。陆续死亡。之前在了解过这个世界的养猪产业时，他就发现这里没有猪瘟。现在看来不是没有，只是时机未到。夫人，您怎么来了？万岁这个老狐狸，他自己不想得罪先生，把他打发下来了。他是保镖，做什么要他干助理的活儿？夫人，您明知道先生。我是来找你的。夫人，我有女朋友了，今年年底就结婚呢。份子钱让先生出，我没钱。虽然以前就知道先生不在的时候他有两副面孔，但最近是不是更加明显了呀？把我的车钥匙还来。车就在地下车库里。先给这位大哥倒一杯果汁，然后让那什么养殖场的魏主任下来见人。涉嫌公司的事情，张伟自然没有动。你不动弹，我就上去找戚伟然。去哪儿了？那眼神，那语气中的魄力，让张伟冷汗直流，好似他是偷跑下去偷懒的罪人一般。先生，方才夫人来了。我记得我说过不许放他进来。对，所以他是来找我的。你年底结婚？先生，夫人是来找我要车钥匙的。顺便，夫人说我结婚的时候份子钱您出，因为她穷。穷的只剩遗产等着继承。呸！先生，您怎么能这么咒自己呢？您年纪轻轻的，再说夫人虽然为人惹您烦躁了些，但是她对您的感情那可是全国人民可见的，怎么能用区区金钱来衡量呢？看着张伟那副深信不疑的模样，齐伟然眼神逐渐变了。是啊，易清菊对他的迷恋超越了金钱，至少几天前他也是这样深信不疑着的。告诉万岁，把今晚的饭局全都推了。您这是有别的安排啊？
回主宅。所以宿主，你到底想靠什么赚钱？猪肉大王。这是最近演艺圈新出的奖项名字吗？什么演艺圈？顾名思义，卖猪肉的大王。啊，来个好心人，让小鸡鸡重新挑个宿主绑定吧。易清菊摇摇头，主动给他讲解。在他的那个世界中，非洲猪瘟的到来让那一年的猪肉价格猛涨，但本该收获暴利的养猪场也倒了大半，根本入不敷出，赚不到钱。但我不一样，我知道该怎么预防非洲猪瘟。哎，你想啊，在市场上的猪肉价格飙升时，而我的猪肉却依旧保持着原价以及品质出售。哦，那你赚翻了。他也终于明白了宿主为什么要把车开到荒郊野岭了。宿主是在找适合开养猪场的地方吗？怎么回去了？开养猪场没有那么容易的，需要得弄清楚土地性质，然后办理养殖证件，最后还要盖厂房。我没有那么多时间。啊？那宿主不做了吗？他摇摇头，自己不能干，那就去收购现成的。想到这儿，他有点懊恼之前没要那大哥的联系方式。看一眼时间，心道现在想什么都晚了，还是回去接孩子放学得了。姐姐，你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女孩子家家的，要懂得自爱才行。易清菊偏头看了一眼，外面还没黑的天。你是不是又出去乱花齐先生的钱了？姐姐，我不是告诉过你吗？女孩子要自强自立，那都是齐先生的钱，不是你的。易清菊把人推开，向着里面走去。净说些废话，我当然知道那钱现在还是他的，这不正等他确诊吗？齐伟然默默放下了张阿姨刚泡好的奶茶。不合您胃口吗？致癌。就算是上次的咳嗽事件让先生开始注重养生的话，那这反射弧也太长了吧。瞥了一眼朝自己走来的易清菊，齐伟然冲着小团子招招手，那孩子屁颠儿屁颠儿的就跑了过来。询问过他第一天上幼儿园的感受后，齐伟然微微蹙了蹙眉，看向一边的万岁。幼儿园老师不教微积分？易清菊脚步一顿，在那声先生出口之前，掏出手机又加购了一本书，如何把神经病指导成一个正常人。齐先生，幼儿园小朋友是不学这个的。你哪位？齐先生，我是易清菊的家人。哦，原来是岳母。侮辱！易清菊明明在心里笑疯了，偏偏还有一副苦恼的白莲花模样过来解围。先生，这是我妹妹易冰梅。易冰梅整张脸都僵住了，这人竟然不认识他。见齐伟然不认识他，态度还不近人情，当即眼眶一红。别哭呀，住手的猪肉没人要。齐伟然勾了勾唇，这是在对他笑。哎呀，好久没看到少爷笑了。因为旗下有着网络文学产业，所以听明白这个梗的齐伟然一脸无语。张阿姨眼光毒辣，自然看出这个女人不怀好意，当即木质一张老脸。要开饭了，就不留外人了。易清菊想点头附和，但碍于人设，硬是忍住了。我送你吧。啊！易清菊也算是开眼了，原来脸皮足够厚，是真的会变得无敌。你也知道呀。先生，赶紧啊，别耽误我吃饭。易清菊看着坐在对面的易冰梅，心想，上次坐在那个位置的人，因为拿了个外卖，已经嗝屁了。这道菜有些辣，齐先生胃不好就不要吃了。这题我会。易清菊说过，这个叫10个总裁9个胃病。而恰好我是那个没有胃病的，而且还是最有钱的。大姐，你要勾引人啊，也不提前打听好人家的人设。齐伟然那可是出了名的钢铁胃，这偌大的首都就没有一个人能喝得过他。钢铁胃，就算易清菊因为遗产的原因两面三刀，但是他具备最基础的职业素养，想打败对手，那自然要了解他。
看了一眼对面没有职业素养的女人，齐伟然再次放下筷子，低沉醇厚的声音随即在易冰梅耳边响起：食不言，寝不语，不遵守齐家规矩的人不必待在这里。走吧，易小姐。先生，我妹妹给我打电话问我能不能出去一下，与其为难自己，不如麻烦他人。快跟我说不许去，快说快说。去吧。错觉吗？这老小子最近是不是总跟他对着干？有话快说。你不是齐夫人吗？就这么任由姐夫把我赶出来？现在知道要叫姐夫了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要不是咱妈说你没用，嫁过来2年了，一点好处都没有给家里捞到，你以为我愿意来？你少拿你妈来压榨我！我打了狂犬疫苗，你以为我会怕你啊？你行，易清菊，你给我等着！易清菊耸耸肩，不在意的往回走。开什么玩笑啊！这段婚姻天塌了，还有戚伟然顶着呢。切！哎，小鸡鸡，你有感觉到易冰梅的不对劲吗？哎，他会不会是穿书者？没等到回应，易清菊又叫了一声小鸡鸡。下一秒，一阵光突然乍现，吓得易清菊一个鲤鱼打挺。宿主，是我。小鸡鸡。乌龟脑袋一晃一晃的点点头，他这才反应过来，这就是小鸡鸡之前说的惊喜。看着变换成实体的小鸡鸡，易清菊新鲜一阵过后，便把方才的问题重复了一遍。我觉得不是，如果是穿书者的话，那么易冰梅必定会想办法接近齐熙年，但是他今晚甚至连话都没有跟齐熙年说过。先不想那么多了，就算他真是穿书者，那也早晚有露馅的一天，到时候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第二日，他便早早起了床，送小团子上学。爸爸，你怎么了？这是怎么了？安妈妈那边已经打通了求救电话的易清菊给齐熙年使了个眼色，小团子立马过去拉住嚎啕大哭的安佐然。别哭了，医生马上就来了，你妈妈只是累得睡着了。真的吗？3分钟不到，一辆有人面鲲鹏标志的救护车驶来，把2个孩子交给园长后，易清菊跟着被抬上担架的安妈妈上了救护车，心电监护仪一切正常。医生检查了一下后，对易清菊道：夫人不用担心了，这位女士呢，是因为大脑供血不足，导致局部神经缺乏营养才会晕倒的。原来如此，所以呢？简单来说呢，就是身体太过疲乏，累晕过去的。